你好，老板，给我来个大份的肥肠粉，再加5个茄子。好的，35。先来点大肠啊，来点我们的复制酱油，来点秘制辣椒油。这个辣椒很辣吗？香辣的。这是我们的麻椒、花椒、五味酸辣，还有一点啊。这是我们的芽菜手工的葱花。你的5个结啊，1个、2个，这个都是自己清理的哈。对自己打的结，自己洗。这里边有没有带馅儿的？有爆汁。爆汁啊？对，3个、4个、5个。这个是什么粉啊，大哥？这是我们手打的纯红薯粉啊，不是木薯粉哈。哎，不是木薯，这是红薯。啊，这个还得搅拌一下。对，灵魂油脂啊，这老汤啊，这就好了哈。好了，茄子个个爆汁，红薯粉顺滑爽口，真的太香了。你好，老板，我要一份现炸牛排。好的，这个怎么卖的？这个是62一斤称重。哦，那你帮我来个大的吧。好的，这块给你敲的好吧？哎，好的。这个果子是什么呀？净粉。哦，这肉都是鲜的哈。对，我们都用的是新鲜牛肉，现做现炸。这个是面包汤。哦，这一个大概能有多重啊？这个要出锅之后才知道具体多少钱。这个得炸多久啊？对，1锅5分钟。这就是我的哈。对，这是你的，77块3比77。这牛排炸的好酥啊。对，这个就是那外酥米呗。一口下去太香了。老板要个肥肠鸡拌面。好嘞，烧烤怎么卖的？25一份。哦，要一份。这有几根面呢4根面，7两。这份能给我拉细点吗？可以。炸的鸡块。哦，这都是自己做的吗？自己做的。非常，要不要辣？给我来微微辣吧。好嘞。我要微辣。对，这是微辣。哦，这就是微辣哈。微辣。来点红油。又来一勺。对，有点浓汤宝。浓汤宝。对，浓汤宝煮的鲜。煮一下。对。这就好了。好了。老抽。看着也太香了吧！这一口下去，嘴巴是舒服了。你好，阿姨，我要一份全餐牛杂。好的，全餐牛杂是13块。好的，帮我来一份。这个是菜哈，猪肠粉。这个都是自己做的吗？对啊，还有火腿，还有萝卜，还有面筋，还有鱼丸，1块钱5个哈。这个是肚底哈，有肚底。这个是油腩，这个是肺，这个是油棒，绵粉粉的，这个是脆骨小丁，脆骨都很软的，这个油肠，哇，还有牛肠哈。还有猪大肠，最后一个了，猪大肠这里是13块，满一大盘，翻扁汤哈，这个是蒜蓉，酸酸辣辣哈。满一大盘，这也太实惠了。你好，阿姨，我想要点猪耳朵。这个是怎么卖的呀？14，刚好都。给我来15块钱的吧。最低25。那就再给我拼点猪头肉。最低25哈。好的。要吃辣的吗？哈。啊，吃。辣油可以稍微多放点。这手速太快了。菜可以稍微多放点。哎，还是要适当。麻麻辣辣太好吃了。你好，姐，我要点这个梅菜扣肉。我这叫烧白。烧白呀？哦，这个怎么卖的？35一斤。要肥的吗？瘦的？给我来肥肉相间的吧。啊，这种可以吗？可以。这是什么肉啊？三线肉吗？啊，这个不是他们说那种槽头肉是吧？肯定不是啊，这个也看啦，怎么回事啊？哦。 39，要咸菜哈。加的。
姐，你这个利润大不大？利润不大，这一盒挣不到一半吗？怎么会挣到一半呢？这就好啦，谢谢。软软糯糯搭配米饭太香了。老板要个爆辣炒粉。要的。这是重庆的啊。它不是海川的。哦。要不加什么？给我来个顶配的吧。好的。啊，这还有肉丝啊。有。没肉丝怎么叫顶配？还有啥呀？香肠，这里吃的东西全部比你吃高了。青菜能多放点吗？可以。辣椒。我要爆辣的。好的。这边辣椒很辣吗？辣，辣的你流鼻涕。老板干了多少年了30多年总共。哦，30多年了。啊，时间好久。哎呀。真的好了，我跟你说。好，谢谢。爆辣炒粉吃得我泪流满面。你好，姐，给我来个桃花面呗。好的，大碗小碗呀。这个怎么卖的？大碗13，小碗11。那你给我来个大碗的吧。好的，大碗桃花面。这个都是一根面吗？对，一根面。大哥那边拽的好快呀。这个得煮几分钟能好啊？1分钟左右。1分钟就能好啊？毛了腿的腿儿，吃不上些东西，白跑了个腿儿。嗦啦嗦啦啦啦嗦啦，再也不会挑不那个辣。海带、粉丝、豆腐丝儿、葱花香菜、鸡蛋、烧肉、丸子。这就是咱们山西的特色面呗。对，特色面食之一。面条劲道爽滑，真的太山西面食了。猪肉要一份毛血旺。198呀1980。哇，这么贵呀？你愿吃就吃，就吃的真是高。姐，给我来个最顶配的驴肉卷饼。100的行吗？嗯，行。好嘞。大驴排啊，性感的小驴排，来点驴鞭。哇，这还有这个哈。对，大驴鞭。看着好筋道啊。是 ，QQ 弹。这就是任丘的特色啊。对，再给你来一点驴板肠。这还有板肠啊？对呀，100的全家福，碗口。碗口啊？对，大碗口倍儿香。来点性感的小辣椒吗？来一根。好嘞，有性感的，有变态的啊。性感的就行。对，来一点焖子啊。这都是自己做的吗？对，100份的。这就算非遗了吧？对，非遗小吃。这一口下去真的香迷糊了。你好，大爷，给我来碗打卤面呗。行，10块钱一份，卤子免费。那单独给我来碗卤子尝尝呗。行，咱得买水。咱搁这干多少年了？干20多年了，能吃出童年的味道，能吃出小时候妈妈做的味道一样。就一直骑这个道骑驴卖了吗？一直骑道骑驴，对。小果吃啥卤啊？一样都给我来点吧，姨。行。是香菇辣椒肉，芸豆土豆，茄子。再给我加个鸡肝，加个鸡蛋。这是鸡蛋酱。香菜吃不？正常放。香菜、辣椒油放边上，加1个蛋1个干啊。对。来10块满满一大碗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你好，老板，要个盒饭。好的。怎么卖的？18块钱一位，管包管好。给我打一份。好的，这个是土豆打底，这个是毛肚、牛杂，很好吃的哈，重庆名小吃。这个是牛腩、牛筋，爽得很哈。这里还有肥肠，这个是烧白，蒸得滚烂的，好吃得很哈。这个是香菜，这个是凉拌三丝儿，这里是蒜泥黄瓜，这个是我们的土铁铲。掉头，这个是我的黑色烧海椒，这就好了。好了，你不够吃了还可以续。这个是什么米啊？这个是东北大米，东北大米。吃了不够再续啊。好，谢谢。18一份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阿姨，来个2两的鱼香肉丝面。好的，13块钱。好。来手背它，大葱，和海椒，没有的海椒。加一勺
酱油、芝麻酱、大蒜、辣椒、花椒、味精、鸡精、咸菜、香葱。好嘞。13块居然这么多肉，酸酸甜甜，超好吃。老板，我要一份凉拌鸡血。好的，38一份。哎，我要一份。啊，这都是鲜鸡血哈。鲜鸡血。这个吃起来会是什么口感呢？像果冻一样的。啊，吃起来像果冻一样。老板，这个吃起来会不会腥啊？多放点辣椒啊，这儿根、香葱，这个芫荽、盐巴、大蒜、味精、胡辣椒、花椒面，这个是酱油。这个加的是什么呀？鸡蛋。哦，这还放鸡蛋哈。这属于哪里的小吃啊？贵州吧。你们本地人都喜欢吃吗？大部分人都基本上还是喜欢的。哦，那就好了。滑滑嫩嫩，跟果冻一样。你好，奶奶。我要一份瓜凉粉儿。这个怎么卖的？8块。哦，要一份。这个是用什么做的呀？豌豆。看着好透亮啊。嗯。这个就是长沙的特色吗？对呀。你在这做多少年了10多年了。哇，10多年了哈。对。8块钱分量好足啊！您今年高寿，奶奶73。身体还好硬朗啊。这个萝卜要不要？都要的。花生米的？都吃。豆辣椒？要。大蒜水？要。酱油？都要。这料都是自己做的哈。对。这一份就好了。对，凉饭好了。好，谢谢奶奶。酸酸辣辣，很好吃。你要姐给我来个嚼饼的大饼卷一切。什么东西？给我加个煎的鸡蛋，然后再帮我加个大鸡排，再来个蟹柳，再给我来个小鸡排吧，鹌鹑蛋帮我加一个，那个再给我加个淀粉肠。行，这些就可以了。97块5。好嘞。都要哦。对，正常放。这就好了哈。天津人的早餐太硬核了，一个人根本吃不完。姐姐，这个老鹅头怎么卖呀？我们有3年的800一条，还有4年的1000块一条，还有5年的1200一条。这个多少钱？1200一条。哇塞，这么贵哈！它就是年份不同，价格不同，包者越大越值钱。那你给我来一个头可以吗？不行，这是整头卖的，不能单卖。那你给我来个1200，我尝尝吧。好，我来安排。这个是什么鹅头啊？这是我们前海狮头鹅，最有名的狮头了。姐，你这一个鹅头能不能赚一半啊？没有，这个养了5年，它吃那个米和牧草，1天1块钱，人工费用不算就值这个钱了。越贵的东西越赚不到钱，它费用更高。姐，咱们这个一天能卖多少只鹅呀？这个不能说，这是秘密哦。这个教的是什么呀？这是我们的灵魂骨髓，再跟你的老头好了。好嘞，谢谢。肉质很紧实，就是吃起来有点心痛。你好，老板，给我来个新疆铜锅呗。好的，先说油，白菜打底，虾米，白豆腐，粉皮儿，海带，油炸豆腐，猪肉丸子。这一份是多少钱呢？这一份43块钱。排骨，马莲。这个是什么？马莲小瘦肉。啊，马莲哈。五花肉。都得白马哈。白马。这就好了哈。好了。出锅撒小料。这一锅太扎实了，越炖越香，太好吃了。爷们儿，来了，大侄子。给我整盒盒饭呗。哪个盒吧？现在什么价位？12块钱一盒。还有啥菜系？我看看呗。看看呗。西红柿、干豆腐、地三鲜、土豆片、辣椒、肉丝儿，还瘦的。还有没有别的了？干豆腐、肉段、饺子、地三鲜。
哎呀，样数不少啊！那每盒都不一样。这个干尖椒、粉条、地三鲜、干豆腐，好，看看。行，那就这个了，肥的。这个好了。哎，赠你瓶水。啊，水、咸菜、大蒜，筷子必须得拿，没有筷子咋吃啊？啊，筷子必须拿。好了，就都吃吧。哎，好好好。五花肉。12块钱一份，你们感觉怎么样？你好姐，给我来个狗舌头呗。哎，好嘞。你要大碗、小碗？给我来小碗的。小碗10块啊。你要鸡蛋要肉呢？给我来鸡蛋炒的吧。哦。狗舌头就是块大呗。对，块大一点。这个得泡一下哈。对，泡一下，拽起来，拽出来有味道。这就好了哈。好了。山西的面食真的太爱了。你好，大爷，咱这个羊奶怎么卖呀？6块一瓶，6块一瓶，1斤。啊，1瓶是1斤呗？那给我来1瓶呗。可以。咱们这个是山羊还是绵羊啊？山羊。这个羊每天能产多少奶呀？5、6斤，7、8斤就不一定。这个能直接喝吗？能吗？现进来都能，直接就可以喝了呗。1瓶是1斤。大爷说煮开之后，放点珍珠更好喝。你好姐，给我来个铁板油饼。好嘞。这个怎么卖的？5块钱一张。再给我来1张。好嘞。这个不烫手吗？这么弄？啊，习惯了已经。习惯了哈。啊。这个得炸多久能好啊？啊，分分钟就出锅了，因为油温比较高，油温达到200度左右了。哇，这是哪里的特色呀？这在河南的特色。河南特色。对。这个搭配什么能好吃啊？啊，胡辣汤是绝配。那给我来碗胡辣汤吧再。好嘞，来碗胡辣汤。姐，帮我来碗7块的胡辣汤。好的。河南的早餐也太好吃了吧！你好，老板，我想要1份牛杂盒饭。好的，这个是牛杂，这个是牛腩牛肉，这里是肥肠。这个咋卖的呀？17块钱一份，管饱。这里还有梅菜扣肉，就是我们重庆喊的烧白，这些小菜都是免费的。那给我打1份吧。好的，这个是萝卜打底，这个是牛杂，这个是牛腩牛肉。给这么多还能赚钱了吗？哎呀，这个是薄利啊，没办法，让顾客吃这个放心。这里是肥肠，加点香菜、葱。这里梅菜扣肉要吗？要。好的，随便吃，吃的不够你自己盛。小菜你要吗？可以一样少来1点吧。啊，这个是我的特色烧海椒，这个是蒜泥黄瓜。这个是免费蒸的瘸子，凉拌瘸子啊，你慢慢吃，帅哥。好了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可以实现牛肉自由了，17块随便吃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新疆街头的铁板羊肝，老板要1份铁板羊肝。好的。怎么卖的？1份卖73。这肝都是西安的哈。新鲜的。新鲜的。这个浇的是什么水啊？盐水。这个直接放铁板上煎就可以了哈。这1份是多少片啊？大的嘛5片，小的嘛7片。啊，大的5片，小的7片。这个几分钟能好啊？3分钟好了。3分钟就好了。你不烫手吗？是。你这是无情铁手啊！啊，这个还得切一下哈。切一下嘛，切的方便。这手太扛烫了。这就是1份了哈。这个加的是什么呀？13一份值不值？你好姐，咱卖的是什么呀？贴油饼。这个怎么卖的？10块钱一个。那你帮我来1个呗。好的。咱们这个是用什么做的？用红糖做的。哦，红糖。红糖做的。这个是哪里的特色呀？山西的。哦。红的公鸡，毛了腿的腿，吃
不上些恭喜白跑那个腿儿，嗦啦嗦啦啦啦嗦啦，再也不黑。姐，这个得炸多久啊？2、3分钟就好了。这么快呀？哦，姐，你再帮我来个老豆腐呗。好，5块钱一碗。好的。老豆腐搭配甜油饼，真的太香了。你好，爷爷，咱这个凉面怎么卖呀？8块。再给我来一份呗。凉皮哈，哎，面筋，哎，凉面，这是我刚回家煮的。菜要不要？要，正常放。正常放。豆芽。来，年轻人多点啊。谢谢爷爷。放什么麻辣？酸甜麻辣的。那个是抗粗，大家有秘制的啊。秘制的。小米椒要加吗？要。行了。好。鸡精、黑糖来点哈。小米椒也那个花椒，哎，蒜泥。花生面这是你们东北的。8块钱一袋的凉面，你们感觉值不值？姐，来个油泡饭。好的，要什么油呢？给我来个全家福的吧。好的，89。这个一直得需要在油里泡着吗？对。会不会腻啊？不腻，油儿不腻。你们本地人都这么吃哈？哎，本地人都喜欢吃，全国人民都喜欢吃这个，这个特好吃。叉烧肉。这个能多放点吗？可以。哎，这个是软烧、脆烧、花子鸡、牛肉、花生米、辣椒、12根生菜，要不要糖？给我少来点吧。好了，帅哥。油而不腻，真的好香。你好，老板，我要一份回锅肉。啊，他家甜的。这咋卖的？10块钱甜的，这15的，这个是10块的哈，这个是20的，这个就是15的，这就是20块。啊，都不一样哈。哎，精品30块。那你给我炒一片10块钱的呗。这片几条10块的。那你给我炒8片吧。炒8片。啊。这个是什么肉啊，大哥？什么的？哦。你像我这一份，你能不能赚一半啊？赚不到。没有那么大力哈。理解给5天的。50。2件。这料好多呀。这是啥呀？3的。这就好了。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心痛。爷们儿。小伙子。给我来个顶配的麻辣烫。还有麻辣烫带鸡肉的啊，还带鸡肉啊？啊，行，来一份。好，进来吧。你啥都吃啊？都吃。15的啊？15的。能吃了不？能吃。好嘞。不顶配的吗？交费用哈。这都什么菜呀？这是小白菜，这个是茼蒿，这油麦菜，我这个干豆皮儿、豆泡、蘑菇、干豆腐、豆芽子、海带、鸭血吃不？都吃。都是新鲜的吗？新鲜，这个保证。这一份就15块钱哈。对。大爷，你这是什么汤啊？鸡汤，纯鸡汤。吃不吃粉啊？吃。吃来了啊！这是什么粉啊？这河北的汤粉好，这不是木薯粉吧？不是，这粉得吃去了，筋道好嫩。这就熟了。熟了。麻油、味子素、孜然、芝麻，辣椒吃不？都吃。15一份值不值？你好，阿姨，这个卖的是什么呀？哇，这个怎么卖的啊？我要一碗。拿面条条。给我来个2签的吧。都吃的。这个是凉面条。这个用的是挂面吗？是西瓜、芹菜、花生、小花，还有芝麻酱、辣椒油。这属于哪里的小吃啊？这是河南的一种地方的小吃。黏黏糊糊，你们喝过吗？你好，老板，我想要份回锅肉。好了，还有甜甜的。这个东西怎么卖的？这个10块钱的，这个是15一片，这个20，还有这个2，3片7菜。那你给我炒6片15的。可以啊。哥，这个是猪的哪个部分的肉啊？左这个，屁股的。这个就是连山的特色呗。回锅肉就是我们连山发的。这一天得炒多少片啊？6、700片。酸梅吃哈。
这个放的是蒜苗哈。 6片回锅肉90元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你好，小哥，现在有蛋挞吗？那个有，要什么味儿的？现在都有什么口味的？现在是那个，红豆、葡萄干、肉松、蓝莓原味5个味儿，这锅都有，刚煮过。啊，那一样给我来一个呗。好的，你稍等啊。咱们这个是多少钱一个啊？这个你就当2块钱一个就行，然后多买的话还有一个优惠。啊，那行，那你就一样给我来一个味儿的。能不能吃2哥们儿？行，可以。那这样的话，就是哪个味儿都给咱们拿一个，因为6个的话可以抹月。啊，行。红豆、葡萄干、肉松、蓝莓原味儿，原味儿再多给咱拿一个，可以吗？行，可以。这样的话一共是12。这个肉松是放2面，里边有肉松，额外再放1遍肉松啊。然后蓝莓的话，里边是鲜的蓝莓，就额外刷1遍这个味好美的蓝莓酱。啊，咱们这个蓝莓都是鲜的，是吧？对，正常鲜的，但是那个最近用的是冻的，冬天用的是冻的。这个是那个之前我们自己冻的，因为现在蓝莓太贵了。都是热的，放心。好的。好嘞，那好。好嘞。你好，大爷，给我来个15的卷饼呗。喊谁大爷？喊谁大爷的？我也那么老板喊大爷。啊，年轻年轻。从哪来的宝宝？我从东北来的。多给你拿个肉串，再给你点个烤肠，宝宝。谢谢哈。青椒要不宝宝？青椒。青椒要吧？送的。啊，送的，那行，送的都要。OK。烧菜要不宝宝？要。你要不烧菜？啊，要。你要吃啥不？我不要辣，行不行啊？一点辣都不要。啊。不要，宝贝 ，OK。OK。必须要，宝贝。OK。马上就好，宝贝。OK。再见吧，亲爱的梦中女孩，我想要去远方寻找未来，就让月亮守在你窗外。这就好了。你说呢？你还想多半小时，宝宝？宝宝，现在吃还是带走？你说。我在这吃吧。很好，不好吃立马退钱，宝宝。啊，不好吃可以退钱呐。不好吃就说不好吃啊，啪，把钱就退给你了。哦，听明白了吗，宝宝？听明白了。OK。把肉吃过来，宝宝。过来，1、2、3。哎呀，3、2、1。2、3、4。5、6、7。你这手疼吗？疼。那走。OK。你好，姐，咱这个烧白怎么卖的？40一斤。那你帮我装一盒吧。瘦肥的可以吗？来点肥瘦的吧。这个都是什么肉啊？三鲜肉。有很多说是什么槽头肉，这个不是吧？看见了，这个绝对不是我们的肉，绝对是新鲜的三鲜肉，可以了吗？行，你再帮我装点吧，装满盒。好。45块钱。这个是什么菜呀，姐？上菜店呢。哦，这个跟梅菜扣肉是一样吗？不一样吧？这个在我们当地叫烧白，这就好了哈。配上1碗米饭，真的香迷糊了。今天带你们看看震惊南方人一整年的东北菜量到底有多大。2袋30吧。太实惠了。1锅60吧。紫菜大拉皮10吧。锅包肉40吧。麻豆粉50吧。蒸猪血10吧。老板罐头。哇，这还有正菜哈。老板蘸酱菜。好，这也是。小伙子，你这些菜都齐了，300块钱的。好，谢谢。你要相信东北的菜量，吃不完，根本吃不完。你好，老板，要一份脆烧炒饭。好的，马上哈。这个怎么卖的？这个10块钱一份。好，那给我来一份。好的，马上了。这个就是咱们当地的特色呗。对，这就是我们贵阳特色。这是脆上。这样一份就是10块啊。这一份10块钱，你吃不够还可以加的。哦，还能再加啊？对。好嘞，谢谢。还有免费的小咸菜，10块一份，值不值？大哥，咱这卖的啥呀？这么香啊？卖肘子皮，这玩意咋卖的？18一斤，纯肘子皮啊，嘎嘎香。
这玩意儿能来10块钱的吗？可以。那给我要10块钱的。来10块钱的。咋整真像样啊？哎。10块5毛，10块。大哥，我这个饭能不能给我办理啊？拌饭呢？啊，可以。来拌上了啊！肘子皮。哎呀，这边东西都是怎么加的，大哥？这个都10块钱一盒的，15一斤。哎，你想怎么加都行。鹌鹑蛋给我加5块钱行不行？可以。5块1，5块，也办理啊？对，直接办理。对，大哥，咱这有葱花香子啥的吗？葱花香菜没有的。那我这有，你给我放里呗。带了。哎呀，还有点葱香呢，这啥？葱花香菜、辣椒，太像样了吧！葱荤的小汁儿往上一上，口重稍微多放点啊。口重啊，好嘞。够不够这些？行。这也太香了，看着就有食欲啊。咋地？满一大盒。那这一盒一个人好像都吃不了。吃不了。好了，兄弟。好嘞，感谢啊！哎，过来啊！15块钱一份的肘子皮拌饭，你们感觉合适吗？太香了。嗯。